吉祥如意，大家好。最近我有时间了，我就跟大家汇报啊，我就跟大家汇报一下，汇报这个啊，今天有时间我就跟大家汇报，好像前几天讲的那个叫什么呢？通胜是不是？然后还有讲风水啊这类，如果大家很喜欢啊，很喜欢的话，那你就要多分享，多点赞，这样子我们在查的时候，在查找的时候，诶，觉得你们很喜欢八字，喜欢风水，那我就会抽这些东西来讲啊，我就会抽这些东西来讲。那么当然，如果说我们看到点击率，哎呦，点击率怎么那么少，那我们通常当然正常嘛，就知道说大家不喜欢嘛，对不对？那个通胜呢，有一万个吧，是吧？有一万哈、哦，刚才是一万的是通胜哈、哦，哎，六千，通胜的是六千，好，来，我们要对得起那些，马上就上线的人啊，要感恩那些，感恩，我们只感恩谁？感恩那些有分享的，那么旁听的不愿意帮我们分享。那我们只能说谢谢了，只能说谢谢啊。好，希望说大家，如果喜欢的东西啊，喜欢东西，那就分享，啊，当然你觉得我讲的不好的话，那没办法，是吧？那我就没办法了，我会加油了。好，来，首先这个呢，就是让你去扫一扫，扫了之后会得到什么呢？会得到那个，我们叫做。好像说这本一样啊，这本我们写的那个十二生肖，现在我就不再写这个十二生肖了。告诉大家，到现在为止，还是很多人不知道。比如说，哦，我今年我犯太岁，对不对？我犯太岁，然后他们怎么样？他们就拜了，拜整年哦。其实不是的，太岁哈、啊、是三个月一次，你明白了吗？三个月一次。如果比如说你今年你属兔子的。那么在正月、二月、三月，你就犯了太岁，过后就没有了，啊，过后就没有了。如果有拜，那就还好；没有拜，就叫欠。夏季是夏季，秋季是秋季，冬季是冬季，不一样的。而且这个从我九岁开始，我就帮一些那时候我们叫安哥安弟们啊，就帮他们推算运势，没有不准。到今天四十多年，没有不准的，都是准确的。所以把这个传给大家。啊，所以我的十二生肖在过去我也是这样讲啊，比如说今天是属兔子的嘛，啊，兔年嘛，啊，属鸡的犯太岁，啊，整年要注意什么什么，不可能，啊，绝对不可能。真正的是什么呢？真正是属鸡啊，就只有三个月犯太岁，那就是正月、二月、三月。你承认也好，你不承认也好，我的计算方式是超准、包准的。啊，三十多年的经验分享给大家。如果第一次你上直播就看到我们的这个教八字的，那你就太幸运了，你前世福报真的是太大了啊！到现在还是有人不知道。如果你是在八月出生，华人的八月份出生，那么夏季你就犯了太岁，那也是过了，因为四月、五月、六月已经过了。秋季是现在九月，也就快过了。我们要谈的就是什么？冬季啊，冬季。到时候我有一个讲座呢，在我们的公司主办的哈、啊，那个是冬季，也就是从你十月、十一月、十二月三个月，到底应该怎么做？到底有什么吉星、凶星啊，来在你们的运势中？所以真正的啊，犯太岁的人。冬季犯太岁的人到底是谁？等一下我也会跟你们说，啊，好，另外，大家不要再谈论这个人了啊，不要再谈论他，因为他就是我，不要再谈论了。哎呀，这个根本不是师父，还有人在我面前问我戴口罩，他问我梁师父在吗？我们 get him 哎，这个不像我吗？其实是挺像的啊，是不是？哼。啊，好。
那我必须要穿大衣出来才可以了啊。好了，那么这个哎，刚才这个啊，好，如果你有另外一台手机，恭喜你。如果你有另外一台手机，恭喜你了啊！那扫一扫啊，扫一扫，看重播的贵人们扫一扫 ，OK， 好。来，我们今天跟大家说一下，今天主要说什么？说你们最感兴趣的财星，财星啊。那么记住，你扫了之后呢，你就会看到你的八字，扫了之后你就会看到你的八字啊。好，等一下我教大家怎么扫，怎么扫这个八字啊。来，我们画高一点，哎，画高一点啊。好，这样子 ,OK, 好吗？好，那么这个它是这样子的啊、哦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八字，我们的八字，我们说这个叫年，你扫了之后就知道了哈，你没有扫就不知道，年月日时。好，年月日时，当你扫一扫了之后你就会知道。来，我们扫一下，扫一下呢，我也用手机扫一下啊，然后给大家看，扫一下啊。好，很简单，滴的一声，看到了哈。来，我教大家怎么看啊，我教大家怎么看。因为有些初学的嘛哈，他一定要扫了啊，你先扫，扫了之后先扫一扫，扫了之后呢你就会看到这个。好，记住了哈，记住啊，看重播的人也要记住，名字不要管他，名字不要管他哈，这个是很安全的哈，名字不要管他。那么这个是女的，这是男的，你男女你应该懂哈，如果你不知道你可以问身边的人，他应该会回答你的哈。然后这里呢是啊英文的，英文的生日，这是华人的农历的生日啊，好像正月初八、正月初三这种叫农历啊。这个英文的 February 啊，还是 December 啊，就是这个啊。我建议大家按这个英文的啊，英文的。然后你是几年出生，随便啊，随便。你是几年出生？2003就2003啊。那么你是几月啊？好，八月就八月，你自己选啊。你看啊，五月就五月，没有关系啊。那么这边是几号？你是几号出生的？啊 ,24 号就24号 ,OK? 好，那么你是几点出生啊，几点出生啊，记住啊 ,13 点呢就叫做下午啊，下午13点就是1点。如果我是5点出生呢，那就是下午5点就是17点。几分是无所谓啦，几分是无所谓的。好啦，那我们就开始。好，看到了吗？好，这个就是啊我刚才说的年月日时，但是你要对应对不对啊、哦，5月24嘛，那你的农历是不是在4月24啊？ 4就对了啊，在星期六出生，对啊，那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么今天我教的是这个年月日时，你要看这个八个字，这个叫八字。好了，那么刚刚进来的贵人们啊，刚刚进来的贵人们，我们来看一下好不好？来看一下你们，麻烦你们啊，打你们的年月日时，把你们的年月日时男女打上来，年月日时男女打上来，现在哦，现在哦。好，我们抽啊，抽有分享的，抽有分享的哈、啊，没有分享的话就随缘了哈、啊，随缘。今天教你们财星啊，八字的财星，我看谁是第一个啊，男女要一定要打哈、啊，啊，男女一定要打。嗯，男女啊，男女你要打哦，啊，男女你要打哦，打破夹破的哦，你要打哦。时间呢，一定要打时辰，要打年月日时嘛，年月日时没有打时间不行 ，OK， 没有打时间不行，分享者分享者，没有打时间不行啊、哦，贵人们要打时间，你出生时间，谢谢。所有贵人们，分享的贵人们，祝你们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啊！
刚才有很多人打上来，但是你就没有打。我说年月日时啊，就有可能太紧张了啊。还有呢，有一些没有打男女年月日时，男女啊，贵人们啊，怎么办啊？年月日时男女，你怎么不打男女？是不是？是不是没有打男女？啊，年月日时男女，因为我猜不到你是男的女的，你知道吗？还有写清楚哦，写清楚哦，啊，写清楚11月。有一个我看到11和 10, 我不懂是11月10号还是10月11号呢，不知道呢。要打男女啊，要打男女啊。救命啊。怎么那么多人打错嘞？好，终于选到一个了啊。终于选到一个了。我们没有偏心啊，绝对没有偏心，说谁谁谁啊，没有。这个呢是教你们啊。等一下，我再 check 一下，看这个人的对不对啊？对，你要打这样子，对。然后男女呢，我看一下啊，女 OK。好，来，好这一位啊，这一位哈、啊，这一位，好了，大家不要再打了啦啊，等一下我叫你们打，你们再打哈、啊。好，来这一位啊 ,1991 啊 ,8 月30 ,16 点啊 ,16 点他写得很好啊 ,16 点啊 ,08 分 ,09 分没关系 ,16 点他写了他是女的啊，他写了他是女的。好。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他的八字啊，他的八字。来，今天我们讲的是财星，好不好？讲财星哦。好，开始。好，我们讲的是财星，首先呢就要把他的八字啊，你们也要学，在家也要学啊。你们这里扫扫了之后，打你自己的八字，然后你才能够学，要不然学不到东西啊。好，我们先写啊，记住了，这叫年月日时，年月日时啊，年月日时。那么这里呢，我写一下哈、啊，我帮他写一下他这个，我应该这么写啊，我应该这么写，写两个字比较好，写一个字太小了。好，不知道你们看得到吗？看得到，看得到哈、啊。对，尽量啊，尽量写大一点哈、啊。好，大家要学习，先扫一扫了。你们用另外一个电话先扫一扫，然后你们就可以学，快点。要不然等一下我教的时候呢，你们就没有八字在手上，你就学不了了。哦，没有八字在手上，你们就学不了了。快点哦，快点，快点，把你们的八字啊、哦、写上来，写在。你扫一扫，扫一扫你就知道了啊。好，来，贵人们，贵人们，我们先看一看这个八字啊，先看一看这个八字，然后你们看八字的时候，你们也会的哈、啊。今天啊，你们好好的看一下，你就会了。好，记住了，为什么这个字我要用啊？第三格一二三四哈，从右边开始哈、啊，一二三四，这个日。日的上面这个字啊，它有写一个叫命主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有写一个叫命主，这个是命，这是主。我特别用红色来代表哈、啊，命主。然后这个字呢，读人，读人不读任，读人，看到了吗？读人，也就代表什么呢？代表这个人是属水的啊，千万不要看这些地方，你要看这里，它是属水的啊。我挂一个壶，水。它是属于水命的啊，水命的。那么水命生在什么月份呢？生在申月。水命啊，水命之人，他生在申月啊，申月。申月是什么月？申月是什么月？申月就叫七月。申月叫七月啊，记住啊。好，来，
这个你们如果为什么有些人那么幸运，为什么有些人幸运了又倒霉，又为什么有些人从来都没幸运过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对你自己的八字的命运的主人，这个是命主，命主命运之主啊，我们不是主人啊，我们不是主人。如果我们是主人的话，应该要什么有什么才对。那为什么呢？为什么我们不是主人呢？我们只是什么？只是一个壳，而真正的主人是里面那个叫做元神。有些人看电影看多了，连续剧看多了，他就说这个叫灵魂，随你叫，但是命理学叫做元神。我们有听说过元神出窍，有没有听说过元神出窍？好，来，那么什么叫做元神出窍？有没有听说过啊？很厉害啊，修修修修到元神出窍啊。那么元神它有分，它有分，所以如果你想要好运，如果你不要厄运，不想要小人，不想要什么，那你就一定要想办法供养元神，供养元神。我们烧东西给神，烧东西给这个那个，不知道他会不会收到，你信吗？你信你烧，你要烧你不要怀疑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但是我们这里提倡的是供养自己的元神，你只要能够供养自己的元神，你的运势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啊！如果你连试都不试就说不可能，那就不可能吧啊，那就不可能啊！抽烟会有癌症吗？不可能，那你就抽吧，是不是啊？喝酒，喝酒，喝很多很多很多，天天喝，啊，会有肝癌吗？不可能，那你就喝。所以很多东西就靠自己，看你自己相不相信啊，个人个人的修法。所以这个叫元神，叫命运的主人。我们一旦知道这个人是个女的，她本身自己呢是属水的，又生在七月，所以这样的八字，这个七月，这个是属于金的一个月份。金能生水，他喜欢人家关心他，他喜欢人家爱护他，他比较喜欢。那有一些女孩子不喜欢，有一些女孩子呢，你越这样，他会觉得你很假，你反而很男人，男人他觉得你很帅啊、哦。所以个别个别不一样，不用看星座，就直接从七月出生的女孩，看到吗？哎，这个要记住。然后呢，你们看到了两个字啊，一个是叫正财，啊，一个叫偏财。一个叫正财哈，一个叫偏财，财啊，正财偏财，只要看到正财偏财，你就把它写在上面。好，我们看到了它有一个偏财，啊，我们看到它有一个偏财啊，我们写一个偏财，因为它有一个偏财，偏财。啊，那么我们又底下呢？底下有没有看到它有这个偏财呢？底下没有哈，底下从这个地方我们看到了啊，它有这个己。己和丁还有乙，而这个呢就是他的正财啊。从这个地方我们能看到这样啊，其余的呢就没有了啊，其余的就没有了，因为今天我们是教财星嘛，其他的我们不论。但是这个人的八字，这个人的八字哈，他的七煞比较强。女孩子啊，七煞不能太多，女孩子七煞多的话，你的男朋友或者你的老公啊，一定要是你服的，你佩服他的，要不然你就不要嫁啊。你嫁给他的话啊，反而你不服他，你会看到他很多很多的不好的地方。七煞多的人，他是比较会选择性的，但是有时候年龄太大也没有办法选，就直接结婚。七煞多的女孩子一定要注意，一定要注意哈，他们是敢爱敢恨的，但是问题是伤心呢是在背后的哈，他不在前面的。所以这个我们不谈，因为今天我们谈的是什么？我们谈的是财星，啊、哦，我们谈的是财星。那么记住了，这样子的，这样子的财星就代表着这个年月日时啊，就代表什么？代表他的前半，这个叫前半，从这里到这里，啊，从这里到这里是代表这前半啊，前半这个正财偏财我写小一点哦，不要写太大。好，这里到这里就是我们的前半。那么大家注意看这个地方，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，感恩你们的分享哈。你要看这个地方是几啊？第一个字写几号？写四，就是四岁啊。好，注意了。那么前半是什么呢？他写四岁嘛，这边是从四岁，四岁到几岁呢？四岁到四十三岁。
四岁到四十三岁，啊，四岁到四十三岁，所以呢，他的财都在四到四十三岁这段时间，这段时间，他工作方面什么方面呢，都是没有问题的啊，都是没问题，都是从这个时间过了之后呢，没有财星了，过了之后就没有看到财星了。啊、哦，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的财星到底是在哪里。那么这个女孩子，我要算一下她，哎，哎，好，这个女孩子呢，今年刚刚好四十。他刚刚好呢 ,44, 他刚刚好就44岁，我再算一下啊，再算一下看对不对啊，我怕等一下算错啊。91年 ,32,33。不是 91, 他 80。80啊，我看到91。姐这个。80 OK, 43。对啊。他是 19, 他这边写的是 他是1991啊、哦、,1991, 辛未嘛 ,1991 啊，他是民国80年，民国中华民国80年啊，对对对对对对啊，对不起，算老了，把你算老了，我们看惯了中华民国啊 ,OK, 好好，来来来来，好 ,2023 年啊，减掉19什么 ,91 啊 ,OK。辛未嘛，啊，对对对，他是辛未，嗯，32，好，32岁啊 ，sorry 啊 ，long number 啊，好，30几啊，33吧，啊，33，好，我算你多一点啦、啊，没关系啊，认识的啦，认识了没关系啊，多给你一点点啦 啊, 啊，女孩子最喜欢老嘛啊，来，33岁，所以呢，你现在。啊，如果问财的话呢，你在这个时候，你还有10年的时间，你好好的去拼，你好好的去拼啊。偏财，财如果在底下，记住了，财在底下的啊，都是属于什么？它都是属于是默默耕耘的，默默耕耘的。财在上面的，那你就要走高调路线，高调路线啊。比如说这个东西，你们懂不懂啊？啊，我可以试一下，诶。这个就叫高调的啊，高调。那么如果财在下面的呢，这个东西懂不懂呢？我先做，我做了之后呢，我再给你看。哦，嗯，不错不错啊，这样啊，不要那么高调啊，是这个意思。通常我们说财不要漏，财不要透出来，但它透出来你也没有办法，这叫上面有财，其实不太好。但是呢，你要趁现在这个时候，你要趁现在这个时候，好好的把你的财规划一下。因为在33到43，你今天上了这个直播，33到43就是你发财的时候，也就是你好运的时候。但是大家要记住啊，大家要记住这个财啊，它还有一点哦，嗯，啊，好，来，好，大家要记住哦，财还有一点就是食神啊，我们的财呢，还有一点就是你要看到食神啊，大家要注意这个字哦。今天我们谈的是正财，还有我们谈的是偏财啊，偏财，大家要记住，还有一个叫食神，食神啊，还有一个叫食神，还有一个叫三官，三官啊，还有一个叫三官。这要记住，如果呢你的八字有财，也有三官。食神啊，有财有三官有食神，那就代表着你的起落是很跟着行情的，行情不好你就有可能就落了啊，行情好你就上了，那个是因为你的八字这些都有啊。那么他的八字呢，我看到他的八字只有一个三官啊，只有一个三官，这个三官在这个地方，三。我写小一点哈，三观，希望大家都能看得到这三观。那么其余的地方呢？没有，其余的地方没有，看到了吗？啊，其余的地方没有，所以呢，他这个八字哈，最好能够做在外面，走出外面的，不要做 office 里面的哦，是最好是这样。但是这个八字的，他的在年，如果我们的财星啊，
或者食神三官在年的，代表你要懂得怎么样储蓄啊，你要怎么懂得怎么样储蓄，在年的啊，在年的啊，在月的呢，你要怎么样支配你的财，把你的财支配，就是我现在啊靠工作高薪，我收了，最后我自己来做东西，来做生意，那个是在月的，所以现在的他没有食神三官来辅助他的财星，没有食神三官来辅助他的财星，所以这个时候的他就比较麻烦一点点，啊，比较麻烦一点点，所以要怎么办呢？偏财透出，现在你在走这个运哈，在走这里的运势，我建议你还是要大胆的走出去啊，不要有太多的顾虑。但是做的东西呢，最好就是你的经验，你所做的，你不要说听说那个很好，你去做那个，不要这样子的，好不好？所以要记住了啊，这个偏财是比较少的啊，偏财，然后偏财靠近我们，你看命主在这边，他的偏财很靠近他，又是代表什么呢？他也能够帮助老公，男朋友不是哈，帮助老公啊，给老公更多的意见，去做他想做的东西。如果这个人是老板娘的话呢，就很好；如果这个不是老板娘，那就没有办法啊，你也不可能去找一个老板公嘛，对吧？好，所以明白了吗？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啊跟你们说的。那么主要呢，还有一点啊要记住，主要当然一个八字我们不可以讲太久啊，讲太久的话完蛋了啊。但是这个八字呢要启动啊，我觉得哈，这个八字哈，我建议这个八字最好是赶快启动它的财位啊，赶快启动它的财位，好不好？如果可以的话啊，可以的话呢，赶快启动它的财位，对它的运势呢会比较有帮助。赶快启动它的财位，嗯，因为它是91年的嘛，对不对啊？是不是我又忘记了？哎，九亿的啊，他是对对对，他是九亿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建议他可以选择床头啊，床头跟大家说，这个床这是枕头，这个人躺在这边，这边应该是脚，头在这边，这边应该是脚，如果没有看错了啊，然后这个地方是床头，后面我建议他最好了啊，最好能够睡东北又或者正西啊，我建议他呢最好能够睡东北或者是正西。 OK， 很快了，嗯，不是啊，来，我今天不赶时间啊，那我等到五点才回家。 好，这边啊，这个是东北或者是正西，看到吗？对他帮助很大。贵人们记住了，一个人想要赚钱，想要有运，想要大富大贵，记住你要睡对位置，睡不对位置啊，你想要发达就只能在梦中了。睡对位置的人，他们做什么事情都非常的顺的，当然也有不好的事，但是会减低。那么睡得够的人啊，他的运程就会很好。听清楚，睡在对的位置你会有好运势，睡得够你会有好运程。运势和运程是不一样的啊，运势是运势，运程是运程，不一样的。那么活得开心，那会有好运气。所以运势、运程、运气绝对不一样。运程是你要睡得够，运气是你要开心啊，面对什么事情要很自然的去应付，去回应，去把它给了结啊。所以一个人到底有没有运势、运程和运气很重要，但是最重要的是运势，就是你要睡得对啊。所以我希望这个女孩子呢能够这样子睡啊。好，应该要跟我说谢谢啊，应该跟我说谢谢啊。好，来，我们呢现在擦掉啊，擦掉了之后，哦，我们尽量讲快一点，这样让你们呢，尽量讲快一点点。好，来，我们再开始啊，再开始。好，赶快哦，
赶快哦，赶快扫一扫，谢谢。嗯，是你啊 ，ACJ 是你哈、啊，我忘记是谁了。谢谢师傅的指点，开心哦，开心哦 ，ACJ， 谢谢你来，谢谢你分享啊，谢谢你分享哦。好，来，我们再继续。再继续啊。我找到了啊，找到了啊。好，后面的人不用再打上来了啊，因为我先，因为他们要打得快嘛啊，打得快啊。打得快，打得快。到底是找到谁啊，找到谁。那么我们跟你们讲的时候呢，你们要好好的听，然后其他的贵人们不要感觉到显显了哦，你一定要也要怎样啊，你要学哦，要学。好，来看一下这位。诶，不要萌萌啊。OK， 来，这位是96年11月10号的啊，早上4点，早上4点。好了，尽量放大一点啦、啊，让大家看得清楚一点。好，我们开始啊，大家要分享好不好？分享更多人啊，分享更多好。现在我们又开始学了哈、啊，这位9月30是他的农历生日哈、啊， 9月30就快到了啊、哦，准备一下啊、哦，过生日。然后这里呢 ，OK， 大家看到哈、啊，这个就是他的八字了啊，这就是他的八字啊，记住啊、哦。记住，好，来，我们继续啊。好，贵人们，我们现在又开始讲这个哈，让大家学的更多。好，这个是一个星字，就是代表卦胡啊，他属金的。这个人是属金的哈，这个人是属金的，好不好？来，属金的哈。因为今天呢，我们讲的是财星。今天我们讲的是财星。好，财星，它上面是没有财星的啊，它上面是没有财星的，它底下有啊，它底下有。来，我们底下哈、啊。他底下有啊，有财星。等一下啊，我写好了之后呢，大家也要懂嘛，啊，也要懂怎么样看，因为我们今天只是讲财星，然后讲了财星之后呢，啊，我该指点的我会指点你啊。好，这个是三官啊，这个是三官，这个是正财，哎，正财。好，这是正财，这是三官一样哈，一样，这是正财哈。好，这个也是有一个正财。好，这个是1996年的啊， 1996 年，他是1996年出生的。1996年现在几岁了？1996减202328了啊，19什么96 28了啊，老了，28了，不要讨价还价啊。好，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人的财星啊，这个人财星，记住了我的话哈、啊、你们一定要学会看这里，记住了，一定要学会看这边，一定要学会看这边，这个是二啊，二啊，要学会看哈、哦，二，好，那二的话就代表什么呢？就代表他这里到这个位置啊，是属于从两岁开始啊到41岁，那么这边就是42岁，就从这边开始了。好，这个人的八字怎么样？首先他是属金的，属金的。这样的八字呢是比较辛苦的啊，比较辛苦的啊，他都是
一分一毫都是苦中来的啊、都是苦中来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在高寒之处。高寒之处，什么叫高寒呢？它是在十月出生的，看到这个字吗？这个代表十月，华人的十月，十月就是什么？冬嘛，冷嘛，寒冷的时候，在寒冷的时候它出生的，所以啊，它这个是高寒之处。那么高寒之处，它这个金，金本身自己就是要生水的，金本身自己就是要生水的，所以这个金啊，它最需要什么？最需要的就是这个丙火来帮助它，啊，需要这个丙火来为它取暖，为它取暖。所以这个八字呢，最主要就是它选择什么样的行业，因为它的八字你看三个正财，但是它这个正财啊不透天，它的正财不透，没有跑出来啊，没有跑出来，所以是收藏的，收藏的，看到了吗？收藏的。然后呢，他的正财旁啊遇到了三官，也就是如果是工作的话，如果是工作的话啊，他的工作是比较容易上手的。那么如果他是在一家公司做了很久了，那是非常好，那就非常好。那么如果他是做生意的话呢，他这个生意呢做的恐怕不会做的很大啊。所以我还是觉得他这个八字做工会比较好一点，因为他的这个正财啊，正财这三个正财都绑得很紧，都绑得很紧，但是他的这里的财，这边的财都会怎么样？都会比较容易拿了之后就从左手来右手出，左手来右手出，很容易，很容易就出了啊。原因就是因为他这个三官过旺了。这个三观很旺，三观很旺的话呢，第一，如果有好老公，有好老公的话啊，他这一辈子的运势啊就会改变，他这一辈子的运势，为什么？因为三观坐在这个女孩子的这个夫妻宫里面，也就是他选择的老公对他一辈子的影响是很大的。有些人选了不好离婚哦，离了结了不好又离了，没关系咯啊，有些是这样，但他不是。啊，他不是，因为这个八字啊，他的正官是在这个地方，看到吗？他的正官在这个地方，正官在我们的年啊，就代表着老公对你的影响力很大。今年也不大啊，年龄不大，28岁，年龄也不是很大，才28岁，所以你这一生当中可以的话，最好第一能够早婚一点点是可以的啊，现在这个时候可以了，你就结婚吧啊，就结婚了。也最好不要动到30了啊，不要动到30，可以不要动到30就不要动到30。为什么？正官早现嘛，正官对他来说是能辅助他的，正官对他来说是能辅助他。我们说甲己合化土，乙根合化金，丙辛啊合化水，所以啊，这个是能够帮助他，能够帮助他的啊。那么这个八字合化成功，你看他的合化成功，合成啊合成。他的合化是成功的，成功的，所以呢，会不会伤及他呢？不会，不会伤及他，所以他这个命很大，他遇过很多问题，很多事情，但是他一关又一关的一直过，他也是挺幸运的一个人啊，幸运，他一直过，一直过。所以今天我们谈的不是这，哎呀，我又谈其他的，我今天谈的是财星啊，我不能看八字哦，我看八字我就职业病就来了哈，就谈很多。等一下，你看谈到最后啊，哎呦，谈到乱七八糟了哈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就谈他的财星就好了啊，谈财星。这三个财星是一个老板可以请的人啊，这个财星老板可以请他，不错，哎，这个财星不错，对他的运势也会很有帮助啊。那么，如果可以的话呢，要懂得控制自己的嘴啊，什么东西该讲，什么东西不该讲，特别是对你的男朋友或者老公啊，对你的影响力是很大的。好，影响力是很大的。这个的离婚率有吗？有，但是是冷战而不是离婚，他是冷战，就不跟你讲话啊，他不是离婚。如果选择离婚就破命了啊，这个命就破了，不对了啊，就不对了。但是可能是老公那边的八字是会离婚的，那跟你没有关系。所以在选择男朋友老公的时候要注意啊，我又说其他的来。所以这个财星，这三个财星，这个财星要等什么时候？要等他的大运哦。要等他的大运，他的大运在什么时候呢？42岁啊，贵人们，
你要记住哈，你42岁就应该要发达了啊。女孩子也可以发达，谁说女孩子不可以发达？你42岁的你，大概在42岁的你哈，就是你走完这个运之后，你来到这里42岁的时候，你要注意了，你应该在36岁的时候准备啊，就是不要一直跳槽了，准备好你发财的一切的一切，你要怎么样成就的一切的一切，然后36岁开始不要再乱跳了哈，42岁开始呢，你看到吗？这里这条线42岁开始，你就从41跳到来这里，那么这里就是你的成功本质。成功本质，我们说心经逢什么？逢庚金，庚辛啊，庚辛这两个金是天干的旺金，天干的旺金。这个呢，这个是合，当然这个也有破哈，这个有合有破，所以要注意。意思是什么？意思就是说，你这个时候将会有一个大的发展，会有很大的发展，所以42岁过后你就会发展得很好。但是一定要准备好哦，36岁就要开始准备好。如果你听我的，你一定会很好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在42岁的时候啊，42岁的时候，他的财啊，突然间爆发，在他42岁的时候，突然间就爆发了啊，这个我觉得很开心啊啊，他不懂，他听得懂，听不懂，但是我觉得很好，好，我觉得很好。OK， 来，我们今天呢，再跟大家讲一下啊。来，这个女孩子应该跟我说谢谢啊，跟我说谢谢，说多一点不用紧啊，我可以承受啊。这个女孩子，你结婚了吗？你只要打结婚了还是还没结婚就好了啊，不要太多啊，不要跟我说很久很久以前啊，不要跟我说这些啊，来。结婚了吗？这女孩子。对，结婚了吗？还有在线上听吗？有，她一定在线上听的。她的性格，她一定要打破砂锅问到底的一个性格来的。好，来，我们今天跟大家讲的哈，讲的，就是好，我们现在呢就告诉你们啊。2023年这个你的这个运势，你们的运势从11月8号到2024年2月3日，你们的运啊，这个就是你们的冬季啊，冬季的运势。看这边，冬季。好，来，贵人们注意了啊，移这边一点，现在讲这边比较多了啊，大家要看得到这个。好，我们再重说一遍，来，你这边，如果你还没有知道你的八字的话呢，这个啊，要扫一扫了，你就会知道你的八字，要记得把那表格填好 ，OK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看这边，好，我们看这边，注意了，啊，我们要看的是这个字，你这个字，好，来。我们给大家好好的分析一下，好不好？分析啊，好。如果说你的这里哈、啊，这里啊，出现了这几个字，就是第一个就是子，你这个字啊，总共是它是有这样子的，八字是有这样的哈、啊。这个你不要管，这里。啊，和这边，啊，这些你都不要管它了哈，不要管它了。你看的是这个，
好，如果你看到了这个字是子，看到这个子啊，或者你看到这个字是卯，或者你看到这个字是辰啊，或者是午，还有酉，请问有没有这个字？如果有这个字的话，那就代表着你的运势即将要犯太岁了啊！就在11月8号开始，凶星太岁星会直接进入到你的这个运势来，会影响你2023年11月8号直到2024年的2月3号。这个时候的你就要拜太岁啊，拜什么呢？拜冬季。我们这里就是专门帮人家拜春夏秋冬，这是冬季太岁，冬季太岁啊。那么要提早，你要提早一点拜是可以的，准备好提早一点拜是可以的。但是如果八字里面有这五个的话，哦，那可不是开玩笑的哦。所以大家要注意了，有没有这个？好，所以贵人们啊，一定要记住啊，贵人们，你们的八字里面如果有这五个字啊，有这五个字的话，要特别特别的注意。有这五个字的话哈，就要特别的注意。首先呢，有这个字子啊，有这个字子，这个是代表着什么呢？代表着形态，形态岁。有这个字子的啊，形的意思其实就是在告诉我们，在告诉我们啊，你要特别的留心，特别的留意，特别的留心，特别的留意啊，关系到那些官非的事情，关系到那些官非的事情啊，你要特别的小心啊。比如说这个是，等一下我用另外一个颜色，这个叫刑岁星，刑岁星，刑岁星是代表什么呢？就在告诉你们啊，你2023年11月8号到2024年的这个2月3号，这个很容易有什么？很容易有官非，比如说银行也好啊，什么也好，欠钱的，只要是政府的东西，你就要特别的注意政府的啊，不要，千万不要犯到任何的官非。那么如果你是前面有官非来到这里的时候呢，那就很麻烦了啊，那就很麻烦。所以在这个时候要拜一拜太岁啊，要拜一拜太岁。那么如果你的有这个字呢，你这里有这个字，所以你这里有什么字，你就一定要扫一扫那个二维码。刚才我们说了哦，因为有些人刚刚上线嘛，刚刚上线他就不知道扫什么码，你扫一扫二维码，然后你就会知道了。哎，这又跑去哪里了？啊，对，这个来给大家看哦。那扫一扫这个。啊，扫一扫啊，扫一扫，你们才会有哈。OK， 好，来。所以如果你的八字的这个字有子的话哈，要注意，要注意这方面，好像我们说官非这类东西哈。那么如果是这个的话呢，我们叫直，直的意思是什么呢？直太岁，也就是可能呐、啊，在说话方面可能会得罪人啊，说话方面有可能会得罪人啊，或者是得罪大贵人，或者得罪大财神，千万不要得罪神明啊，不要得罪佛，不要得罪神明菩萨这些哈、啊，不要乱讲话。所以在这个时候你要注意啊，注意我们的言谈举止啊，要注意我们的言谈举止哈、啊，注意啊，这叫太岁。那么。在这个时候如果家里有做装修，你有这个字啊，卯啊，在这边，然后家里有装修的话呢，也要特别的注意啊，要特别的注意啊，可能会闹得很不愉快啊，可能会闹得很不愉快，这个也要注意一下。那么这个叫亥岁星，亥岁星，亥岁星呢，记住我以前教过的哈，这个是什么啊，刑岁星，还有开刀动手术啊，也要注意。这个亥岁星呢，它上面有个宝盖，就是公司或者家庭，公司或者家庭，这是口舌啊，口舌会比较多啊，破财的几率也是有的哈、啊，破财的几率也是有的。那么如果是这个呢，这个叫破啊，这个要注意健康哈、啊，破也要注意，除了破财破运，你要注意健康，健康方面如果可以不要动手术就不要动手术啊。如果你们是这个字在这里的话
啊，有可以不要动手术，就尽可能不要动手术啊，不要动手术。那么这个呢，当然就是冲啊，所以呢，这些简单的说法，不要参加任何的丧礼。如果你有这五个字，在这个时候不要参加白事，白金可以交，白事不要去，尽量参加人家的喜事。我们说太岁当头坐，无喜必有祸，一喜挡三灾，无喜祸事来。所以一个喜事能挡三个灾，所以在这个地方要特别的注意，特别的注意。我建议这边的人呢，拜太岁，哎，拜太岁那就没什么问题啊，拜太岁就没有什么问题。写下来，你们也可以截图啊，截图了之后我们就要擦掉了啊，要快一点截图。好，快点截图啊，截图了好，我们就擦掉了啊。那么不是这几个呢，又会怎么样？啊，不是这几个会怎么样？来，我们先来说一说啊，先来说一说，如果这个是丑呢？啊，这是丑啊，或者是寅啊，我不知道，我不懂你们这个是什么字哈，我不懂哈。还有是巳，还有这个是未，还有是申。OK， 好，如果是这五个丑的话啊，就代表着你的吉星比较少啊。这个时候丑和寅这两个代表这个你的吉星很少，所以呢做什么事情最好是有伴侣有陪伴的人跟我们一起去冲啊，就是这样啊。那么这两个时候呢，你的吉星是比较少的，不管你做什么事情最好就是有陪伴的，有陪伴的。去什么地方呢？尽量去一些比较热闹的地方，能冲一冲你的运的啊，尽量不要穿破破烂烂的衣服啊。在这个时候，当然因为时间关系，我们不能够细讲啊。这个呢是不错的，这个有天乙啊，这个有天乙陪伴，哇，这个贵人就多了啊。所以如果你是在这个时间出生的人啊，贵人们恭喜你啊。如果想要出国啊，去公干的话是不错的，你还会遇到很多贵人。在这个时候是很好的哈，如果你这个心是在这里的话，那么这个的话好不好呢？这个话也是很好的啊，也是很好的，只是呢这个有一点小人啊，如果你有这个字位置在这边的话是有一点小人，但是总体运势啊是不错的，这个三个月的运势总体啊是很好的。那么这个呢，这个就有月德，月德星，月德星的意思是什么呢？平时你善良啊什么的话哈，这个月德星就会帮助你啊，这个月德星它就会来帮助你解决你很多的问题啊，解决你很多的问题。那么再来还有啊，有一些人说都没有讲到你哈，因为还没有到了，还没有到，不是不讲哈，还没有到，现在这个就肯定是在讲你了啊。来，那么如果啊刚才说的啊都没有的话呢，那么这个就是虚啊，这个是一个虚啊，虚，然后这个是一个害，如果是一个虚和一个害啊，那么虚的话呢，这个是非常好的哈、啊、如果你有这个虚字在这个地方，哇，恭喜你，你的运势可以达到啊 90% 级哦，这个是很好的运势啊，过马路也不用看车了，不要，还是看比较好的，但你不看麻烦很多，但是这个呢就麻烦了啊，这个呢白虎啊就犯到了白虎了，意思是什么呢？去管别人的事最后变成自己的事，你去管别人的事最后呢变成自己的事，就是亥时出生啊，亥时出生就会这样，明白了哈，亥时出生就会这样，所以你们到底在什么时出生？